钟哥，我都换衣服了。我知自己人微言轻，但我此生能做的只有这些。还请圣上见我一面。程娘子，你瞧，雨这般大，若是淋病了，该是如何是好呀？圣上，若是不见我，我便能一直跪着。大王妃叫什么？慢慢下，慢慢下，我扶着。大娘，你妈呀，姐夫！受伤是最猛的。我说我小时候学太极。快，谁让我说你帅？好，不说大娘，别着急，别着急。好了，我们转场了，走。往前，慢慢晃。要不要先上来下面歇会儿？我们倒还好。